从监视器画面上可以看到这名女子头戴着安全帽，拿着钥匙打开这辆机车的车锁，然后推着机车离开，好像这辆车就是她自己的。不过最后真正的机车女主人去报案，原来这辆车是画面上女子的哥哥女朋友所有，因为哥哥积欠了5000多块钱的罚单和健保费不肯出面，陈姓爸爸拿着复制的钥匙叫女儿偷取儿子女朋友的机车，逼儿子出面处理这些罚款。女儿的钥匙无意间在家里遗留下来，那父亲就趁机去复制该女儿的钥匙，然后借由这个方式教唆女儿去窃取该被害人的机车。警方根据监视器找到这名女儿，并且以偷窃罪嫌法办，而女友和儿子得知这种的情形也不知所措，爸爸也因为教唆女儿偷窃吃上了官司。教唆女儿去偷儿子女友的机车，那我们在最深入了解发现，是因为他儿子积欠罚款。虽然女友和儿子最后在警方的通知下才知道原来偷车的是自己的爸爸和妹妹，但是还是由于自己的费用不肯处理才会让爸爸如此生气，而爸爸想了这样不适当的办法教训儿子，却让自己和女儿误触法网。记者詹品宏、唐炯台中报道。